那这一个小男孩呢，鼻塞流鼻涕呢，就好像城墙上有敌人的一个证据。虽然他咳嗽，但是根源还是在这一个表，所以呢，用桂枝汤来去解表，后破杏子也就是杏仁来去降肺气，那表气解了，咳嗽也就自然止住了。桂枝加上白芍是桂枝它能够解肌散邪，白芍能够敛阴和营，一散一收一温一寒，把城墙上的敌人赶走，又把城门给修好，这就是呢调和营卫。那后破加杏子呢，是专治肺气上逆的。后破能够下气除螨，杏仁能够降气止咳，两味合用呢，像一双温柔的手，能够把往上冲的一个肺气按下去。生姜大枣炙甘草能够固护脾胃，这三味甘温益气，让这个身体有能量来去抗邪，也能够防止这个桂枝发散太过，伤到正气。那很多医生看到咳嗽就只知道治肺用一堆的化痰止咳药，但是呢何医生要提醒大家，如果是患者还有鼻塞流鼻涕，说明了表邪未解，一定要解表，表不解，咳嗽很难好。那这就是我临床的一个体会。那桂枝加后破杏子汤呢一张看似非常简单的小方子，却蕴含着张仲景表里同治的大智慧。它的高明之处呢，不在于它有多强的一个止咳的作用，而在于呢，它恢复了我们人体气机的正常秩序，表邪得解，肺气得降，咳嗽自然平息。那这就是经方的一个魅力，也是中医的智慧。好的，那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希望大家都能够了解到这个小方子它为什么能够治疗咳嗽，又是治疗哪种类型的咳嗽。好的，关注黑山健康不挂科，我们下一期再见。